这几天小妹不是说自己家已经下了稻谷，在收完稻谷了，然后呢，并且这几天也感冒了，收稻谷、晒稻谷就有很多灰尘，然后导致我的嗓子就很痒，痒着痒着就咳嗽，咳嗽的真的很难受，然后咳得吐的那种。有人建议我含大蒜在嘴里，然后我感觉含着大蒜在嘴里很大的味道。也有人说让我自己兑点什么冰糖雪梨喝，我感觉那个太齁甜齁甜了。也有人说什么姜放点葱，然后煮出水来喝也可以，但是那个我喝了也没效果，感觉还是一样的口，只要吧也是一样的。导致我现在这个嗓音就成这个样子了，感觉我的嗓子就感觉快要废掉的感觉。不知道网友们有什么好的方法，什么偏方啊，告诉我一下，让我也去试一试。要是有的话，请网友们在评论区下留言，拜托拜托了，请求大家一下。